见字如晤，细雪扑面，到家就温暖了。小时候，我们对变化的世界充满好奇和憧憬，长大后更懂得不变的可贵。我们一起听着金曲摇摆，在小品里放声大笑，还有那魂牵梦绕的京腔京韵啊，也曾坚信热情就是一把火。时间往前，斗转星移，日升月异，又是一年春天的开始，有什么是不变的吗？这一晚我们和春天的约定不变，大年初一北京台春晚，陪伴共此时。